我们在洗衣服的时候，如果电机转动无力或者更转不动，一般就是电容坏了。我们怎么更换？我们把洗衣机扳倒以后，看这上面是多少微法的，这个是10微法的。那我们找到同型号的也是一样的，直接更换就可以了。怎么更换？剪断这个不分左右。没有绝缘胶带的小技巧，把剪掉的线皮2次利用，把新电容的两端线接好，再把线皮推送到接线口上，最后利用打火机轻微烫一下，然后重新固定好就可以了。